Hello，大家好，我是嘉哥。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微商制图工具啊。这个就是针对搞微商啊或者发圈啊等等之类的啊。这个工具呢是个非常不错的助手啊。具体的我们来看一下，安卓做图解锁版微商制图工具。手机号登录就是会员，然后里面有几个小功能是不能使用的。这个呢，大部分都是正常。然后这个是那个工具的界面啊，这个是工具的界面。安卓做图解锁版微商制图工具具体的我们来演示一下，看一下这个工具好不好用啊，是什么样子的。首先呢，到那个网盘就把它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以后呢，它是个 APK 的文件直接安装手机就可以使用。嘉哥这边就用模拟器来演示一下，这边已经安装过了安装过了就是这个做图，就这个图标，我们直接点开它，点开它进来以后呢，有个登录的界面有个注册登录注册一下就可以直接使用了。这个就是它的工具的界面。然后我们这里有个微信、支付宝，那个视频去水印、替换头像、记账、发圈、素材等等之类的，就风格这乱七八糟的等等之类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微信先打开它，打开这个微信以后呢，里面有很多功能就是相当于微信上面该有的功能它都有。比如说这个朋友圈是吧？我们朋友圈可以点开它，直接发朋友圈，直接可以发朋友圈的然后还有一个创建单聊这个嘉哥这边没有加好友就创建不了。然后这个零钱这零钱是可以直接自己充的这个充完以后拿来发圈就可以了。然后我这充值输入你想要的金额完成它就充进来了就拿来发圈了。然后还有这个创建群聊，创建群等等之类的这个还有红包转账这些它都是可以使用，就是可以拿来发圈就输入金额对吧？这选中比如说我选个这发送它就发过来了你可以把它领取对吧？就可以发圈了具体的这些功能呢，里面有使用到的自己来研究一下这里还有一个支付宝支付宝也是一样的这东西也是一样的这个有一些小功能它是不能用的这个自己可以输入的是吧？然后下面这些功能它可以去水印或者加水印都是可以的功能还是挺多的就说你使用到的时候呢，就自己来研究一下，需要那些功能呢自己去使用对于发圈微商这一块的朋友呢，这是一个非常不错的辅助工具然后这边如果有需要的朋友呢，可以联系嘉哥这边简单呢介绍一下嘉哥项目嘉哥项目每天更新最新网络项目分析教程软件，互联网项目研究10年，拥有众多资源，有丰富的项目渠道，项目视频均由嘉哥创业分享，由嘉哥本人亲自整理测试编辑。这个项目网站安卓做图不减版微商制图工具，这个呢是项目资料的网站，所有的资料我已经打包好放入网盘，如果有需要的朋友呢，请联系嘉哥或者视频里面有介绍，希望大家呢点个赞，点666关注，后续呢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网站项目和软件。